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坦平叔。今天是2025年5月5号，今天是五一假期的最后一天，咱们聊一聊这个五一这个小长假，没有悬念，各个景点到处都是开启叫人从众模式，人山人海，每个景点都在排长队，每个地方都挤满了人。从某种程度来说，你可以说这个标志什么内需是不是旺盛了，经济充满了活力，大家愿意花钱，牛马趁着这个小长假也出去撒撒欢，这个本来是好事，但是好像五一确实糟心事不少，甚至还有酿成悲剧。首先，有的景区它没有接待能力，也没有调度运营能力，但是大量的游客到来，他们手足无措。5月2号晚上，就在张家界发生了这一幕，上千名游客深夜滞留张家界，大喊退票。有游客吐槽说，天梯排队3小时，上去拍2分钟就下来，还有人从晚上排队7、8个小时才下山。这到底是去玩还是去排队的？排队排没了。这五一假期大家都想着出去玩，牛马好不容易逮着这机会，憋了好长时间，这都没问题。张家界作为热门景区，人流量大，这也是预料之中。但是作为一个景区，应该有预案，如果来的人多会怎么处理，来的人少怎么处理，哪个地方有堵点，哪个地方可能会造成这个拥堵，一旦出现拥堵该怎么办，这些预案就作为任何一个景区都应该有的。大家可以看这个视频。五一假期，张家界上演魔幻大片，上千游客深夜滞留，冻得瑟瑟发抖。在不足10度的寒夜，景区房含物资根本没有，医疗点也是形同虚设，投诉电话永远是已关注。游客怒吼退票，喊道：“我们不是游客，是景区的人质。”然而门票却是赚得盆满钵满，服务却烂到离谱。VIP 客户稳如泰山，普通游客连厕所都要排队半小时。所谓智慧旅游小程序，分分钟摆烂给你看，黄牛倒票到试玩的溜。说好的限流呢？景区承载量超负荷，管理全靠随缘。更讽刺的是，旅游素材法庭处理投诉要23天，违规旅行社屡禁不止，整改全靠作秀。网友怒骂景区掉钱眼里了，假期集中调休，造成拥挤，体验感负分，风景再美也成了排队地狱。张家界别让网红景点变成黑心景点，游客不是韭菜，割完一茬算一茬，小心口碑和股票一起退市。这么多游客深夜在这喊退票，想一想他们是多么的绝望，排了一天的队，结果这个时候下不了山。如果说这个还只是受一些这个叫皮肉之苦，多排点队，下山时间排长一点，滞留这夜里挨一会儿冻，毕竟没有生命之忧。接下来很多消息，很多新闻，那不是排个队，不是受个累这么简单了，那简直是拿生命在旅游。我记得好像5月1号是福州发生一个什么车祸，大家自己在网上去搜一搜，反正跟旅游业有关系。在河北的叫潭沂溪谷这么一个景点，它那有个项目叫观光魔毯，这个观光魔毯设备失控，怎么失控？这设备突然加速，自己莫名其妙加速，快速下冲，导致就跟那个电梯一样的，就是那个扶梯往下行扶梯突然加速，结局大家都知道，在前面的人就会摔倒，后面人就摔到前面身上，就心跌罗汉，有很多人受伤送医。在网上有很多视频，设备失控，什么原因不知道，总之至少让游客虚惊一场。虽然我看了伤的不重，都是摔倒跌倒蹭破皮的，还有的摔得不能动，毕竟没有生命之忧，只是擦伤。更离奇的是大上海，媒体报道上海的欢乐谷突然里面起火了，结果游客不仅不跑，反而在那看发呆。为什么？游客以为这是节目效果，那边真的是起火了，游客认为这是效果，是剧本。2025年5月3号19时30分左右，上海欢乐谷景区什么倩倩市集附近，一停用建筑外立面起火，燃烧材料疑为泡沫板等易燃装饰物，因当时舞台表演有火焰特效，巧了，舞台表演的时候有火焰特效，所以那边外立面起火，部分游客误将火情当节目效果。景区工作人员启动预案，组织灭火和疏散，消防部门12分钟内抵达，过火面积2平方米。官方称起火原因为停用建筑表面装饰物突发火情，有游客及报道提及空调外机短路、舞台喷火装置距离过近等可能因素，且存在建筑外墙用易燃材料，部分消防栓被遮挡，安全预警标识不足等问题。你看看，这是发生在上海的欢乐谷，居然有这么多问题，安全隐患。你想在人这么多的情况下，稍有不慎，关键是游客不知道疏散，还站在那看，一旦火大起来了，跑都跑不了。如果说上面那些都是一些皮肉之苦，都是一些隐患，都是擦伤，都是险情，那下面这个那就是悲剧了。根据新华社报道，贵州
秦西市游船倾覆事故，造成9人死亡，1人失联。这是在昨天下午5月4号16时40分，贵州毕节黔西市新人乡乌江百里画廊，听这个名字就不错，百里画廊啊，那肯定是风景如画呀。在这个景区叫六广河水域遭遇突发大风，发生游船倾覆事故。根据目前排查核实情况，此次事故造成4艘船倾覆，84人落水，已救出和找到83人，其中医治无效死亡9人，70人尚在医院救治，4人安全未受伤。目前仍有1人失联。经核查，涉事运营船舶系贵阳清镇市新店镇东湖农用客运有限公司所有，2艘船均核载40人，未超载。这个就是悲剧，出去玩一趟命没了。显然它是一个极端的这个灾害，天气自然灾害。因为这个叫乌江上游叫六冲河啊，那肯定上面有山洪，或者上游在降暴雨，那水位上涨就特别快，水位上涨一快，加上大风，那给游船那就造成非常大的安全隐患，风高浪急。大家可以看这个视频。好远啊！救生员，来把救生员拽着，多拿2个。如果窗子开开，如果那个好往外爬，我把窗子开大了啊，如果那个好往外爬。你通过这个视频也能感受到当时就是百里画廊游船是什么一个状况。所以说，首先它应该是极端的自然灾害，天气差。极端天气导致的。但是我认为，无论是这个悲剧、这个事故，还是前面的什么起火、什么游客滞留、设备故障，好多人栽下来，它都是人祸。要么就是管理水平低下，要么就是没有应对预案，要么就是设备检修、安全保障不到位，安全隐患没有排查。你说一个欢乐谷居然有那么多安全隐患，有很多人他不太了解，这个人一多就特别容易出问题，出现踩踏。这个悲剧在我的印象里面第一次出现，应该是20年前，或者是都不止了，20多年前，小30年了。在北京的密云，应该是元宵节看灯展的时候，在一个什么公园里面发生踩踏，死伤惨重。但是看报纸啊，觉得特别不理解，一个广场上出了事故，怎么会踩踏那么多人？你没有亲身感受，不知道那个恐怖。后来是我印象中，00几年是黄浦江，就是上海外滩，是不是也出现一次踩踏？我记得那最近一次的踩踏好像是韩国有个什么景点，死伤惨重。也就是说，在那个人多的地方，如果你也出现什么火情，出现什么异常情况，非常容易出现这个叫群体事件，这个群体伤亡。所以说一点情况都不能出，这个的反映的就是景区管理不上。具体到这一次乌江百里画廊2艘游船翻了，这个造成9人死亡，还1人失联，这个叫悲剧，这个就是妥妥的是人祸。为什么这么说？因为现在的科技手段对天气虽然不能说做到100%的预报啊，但是你即使极端这个天气情况，应该是有预报的，不可能没有。你要说没有，那就是在打咱们自己的脸，因为咱们早就清场是遥遥领先了，对吧？在天气预报这块，天气灾害预警这一块，那绝对也是清场是遥遥领先，怎么可能做不到预测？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，你既然下午或者你预测那个范围有暴雨，那你下游游玩的活动，游客这些观光坐船，这应该都要停掉，就你不能再运营了。有极端天气，有灾害，我跟着媒体报道，但是它下了冰雹，那就非常天气恶劣。什么人冒险的冒着这种自然灾害还去玩？我想游客恐怕不知道，但是你这些景区的人，这运营人员，景区的运营公司，你们是知道的，为什么不停？这是人祸，这要问责啊，这要担责任的。你也可以说预报的不及时，这个恶劣天气来得太突然，那也可以，那这就叫你得有应急预案。什么应急预案？你怎么通知到这些开船的人，这些旅游公司，这些船只的所有人，驾驶船只的人，怎么能在第一时间就得到通知，而且得到指示该怎么处理？怎么有的船他知道靠岸找避风的地方躲避，或者就靠岸，怎么有的船还冒险还在走，结果风高浪急，
船就翻了，这不是人祸吗？还有你看，通过那个视频可以看到，游客在船上他居然不穿救生衣，这个绝对的这个是人祸啊，也就是安全没有引起景区或者是地方政府的重视。如果你是个小水沟，你可以说不穿救生衣，当你水深超过1米或者超过1.2米，超过多少你就必须要穿救生衣。但是你看游船上游客没有穿救生衣的，但遇到突发状况的时候才找救生衣让人穿上。实际上这样的事故在贵州不是第一次发生，2021年在贵州的叫赞克江也发生客船侧方致9人死亡事故。4年前，你看4年以后又来一次，这妥妥的这就是人祸啊！我为什么对这个帆船、沉船感触特别深？因为我从小就是长江边长大的，在我应该是初中的时候，我们这就发生一个特大的交通事故。腊月27还是26，过几天就过年了。我们这儿有一艘船，当时拉着船上是140多人，都是当地农民，挑着菜在小民船上面要到城里去卖菜，完了之后再买一些过年的用品。当时江面上是有大雾，这个船和一个游轮发生碰撞，这个船就沉下去了，死伤惨重。因为这种船都是当地一个村的人，有的是一家老小好几个坐这种船叫渡船，结果死的人都是一个村的。所以我很多同学的父母就在那船上，那一年那个村子家家户户啊都有人就在那一次事故中被淹死，多惨。所以说如果你外出游玩，你要坐这种游轮，第一就是坐这种渡船，第一是一定要穿救生衣，或者说大家都不穿也没有要求穿，我告诉你，你要坐在救生衣旁边。救生衣一般的在船上到处都有，它是放在几个地方，你要想办法站在救生衣和窗户或者是出口附近。第二个，你不要到密闭的舱室里面去。一般的像这种渡船上面是开放的，它下面恐怕是那种舱室，稍微密闭。什么叫密闭？它有窗户，里面是有椅子的各种舱室。你不出事的时候，你感觉这个很空旷，实际上一旦出事，这个是特别残忍的。我说的那条船啊，它最后被打捞起来的时候，惨状，惨不忍睹到什么程度？有人从船舱那个窗户那儿，相当于半截爬出来了，但是他后面腿啊被别人抱住了，也就是你想爬出来，后面有人抱着，因为这都是落水的人垂死挣扎呀，他抱着什么是什么，结果导致他也出不来。每个窗口都是这样的。作为在水边长大的，作为长江边上长大的，对水都有一种敬畏之心。为什么？从小教育的，淹死的都是会水的，确实是这样。长江边上淹死的同学或者同学亲戚父母很多，他们大部分都是会水，有的人水性还挺好的，游泳。正因为他们会水，所以他容易掉以轻心，麻痹大意。正因为淹死的人多，所以说从小大人的教育不准到水边去，不准游野泳，不准那样。总之害怕担心掉水里淹死了，所以从小就灌输这种对水有种敬畏之情。所以很多游客到了什么云南、贵州，到了这些水乡，他无所谓，那个水看上去是最温柔的。尤其是这些地方，它一旦它没有大风大浪的时候，那水面非常平静。但是他忘了水可以载舟，也可以覆舟啊。表面上风平浪静，但是随时有可能会出现极端情况。所以总之在我看来，贵州游船这个悲剧，这更多的应该是人祸。说明什么问题？首先第一个就是现在经济形势不好，各个地方政府卯足了劲，现在旅游这一块有所作为，这个大家都能看出来。比如重庆的什么荣昌，什么都要学习淄博嘛，天水麻辣烫，到处都在搞这种引流，这也是不得已而为之。现在还宣传有一个什么文旅局的局长说，这个游客没地方住，把游客带回家住了，这些都说明地方政府非常重视旅游。希望旅游呢带动这个经济，所以他就开足马力，就贪多嚼不烂。实际上他没有接待能力。你说你住的地方都不够，你把人还往家里带，那就说明你得有问题，你的容量有限。你比如说那些设备，它的超负荷运转酿成安全隐患。有的地方它很多旅游项目都是临时拼凑的。你比如说它这个船适合在这个江上跑吗？适合当观光用吗？它这个安全系数够不够？没有人管，估计也没有人评估这个，所以非常仓促啊。为了接住5·1小长假泼天的富贵流量，那就是粗制滥造，缺乏安全隐患。作为游客，他也只有这几天时间，对吧？其他时间他没办法错峰去旅游，只能这些什么小长假。那在小长假只能是人挤人，各个景点都超载、超负荷运行，本身就不安全，本身就旅游体验非常差。但是没有办法，他只能集中在这几天。游客也愿意玩这种不成熟的、这些充满安全隐患的项目。那我们上面说的都是这个设备原因，都是大自然的原因。那下面这个那就更有意思了，这个是发生在5月3号杭州，这个应该是西湖边上发生的一幕
因服饰引发的公共事件。2名女性 cosplay 爱好者穿着日漫魔法少女小圆角色，也穿着动漫里面的2个角色那个服装在西湖边上，人家玩人家的，结果遭到一名男子阻拦并斥责缺乏教育。随后该男子报警要求处理。大家看视频。毛线品啊！我没骂你们啊！那我说我们可以走，我不让你走，现在我不让你走，你懂了吗？太有正义了，缺乏教育啊！这是。哎，你好，你好，那个我报个警，麻烦你们这边稍微速度快一点的，让那个流浪猫过来一下，也不远，就在那个音乐会上。对，你别把这个事态扩大了。我现在我就想让咱们有麦当劳那个附近，然后我靠，还有西式麦当劳能吃，我操！对，好烂啊！那这个就是妥妥的人祸了。人家穿什么衣服，人家在那儿拍照玩什么，关你什么事？怎么还有人看不惯，还要去骂人家或者指责人家，说人家没教养？完了这还报警？为什么会有这种人？这就比较奇怪。而且旁边还有人居然叫好附和这个男的，确实病得不轻。你要说这个男的，他看不惯这个错配。什么叫错配？你中国人就应该穿中国人的样子，中国人的衣服，或者是你外国人就穿外国人的衣服，西服。你中国人穿这种非中国的传统的服装，那你就是有问题。你要穿日本人的服装，那更有问题。有什么问题不知道，反正他说你这个缺乏教育，我也不知道是缺乏什么教育。我们假设一下，如果这时候男老外穿着中山装，或者是唐装，或者汉服，对吧？女老外长得肤白貌美，大长腿，穿个汉服在那儿，我不知道这些人看了之后他会是什么个表现？他会上去斥责吗？说你怎么能穿成这样？他肯定鼓掌叫好，感到由衷的自豪。其实老外如果穿唐装、穿汉服，外国那个美女小姐姐穿汉服，他肯定是鼓掌，这种自豪感。你中国的人，你要穿这种衣服，他就觉得丢人。你说他哪儿有问题？说来说去就是自卑、猥琐。他报警了，我倒是觉得警方很有必要把他以寻衅滋事，把他好好的盘到，教他做人。这个就是妥妥的寻滋。总之，5·1旅游的数据还没出来，我想肯定不会太差，一定是这个人数又增长了多少，机票又多卖了多少，景区的门票又多卖了多少。但是不管你多卖多少，也掩饰不住这些数字之下的疲惫不堪，到处都是问题。我们说要高质量发展，我认为旅游也得高质量发展，或者是旅游这个更应该是高质量发展。过去一说到旅游，负面的都是宰客，都是坑蒙拐骗，卖高价，一只虾78，几个螃蟹3000块，都是各种宰客的吧？雪乡宰客、三亚宰客，都是宰客。现在好了，宰客只是要你钱，那现在都是要命了。所以我们旅游还得是提倡高质量发展的，做好服务啊，最起码要保障安全的。好，这期节目我们就聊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收看。如果喜欢我的节目，欢迎订阅转发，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，谢谢大家。